点不舒服，然后我以为他是要拍拍我的肩膀，说啊好，你辛苦了，然后就帮我去倒杯水。不是，他拍一拍我就说你赶快起来去拿口罩戴着再进来睡。他就是因为我咳嗽，我小孩子睡我旁边，他就需要关心。他就是叫我戴口罩，然后睡觉。然后如果我们家只要有人咳嗽，就规定24小时不准拆掉口罩。可是24小时是很惊人的。他后来有一阵子很严重，就比如我生病，他会说你去睡客房，然后他就跟2个女儿睡在我的床上。因为我后来不能忍受，就是我会站起来走进房间说，这个床是我的，我才是这个家女主人，要睡你跟女儿去睡。因为我觉得我是生病的人，我要睡得最舒服，休息得最好。因为我如果被照顾，我休息得好，我2天可以再站起来好好照顾孩子啊。你怎么会叫我？大家都好了。对了，这种状态。所以我说要平静。你现在怎样？你跟我老公很熟，对不对？你一直帮他讲话。没有，真的，我怎么觉得你这老公就是一个躁郁啊？躁起来这样。不是因为我是那种需要被关注的。你关注他一下嘛，你不要关注我一下。你今天收工送我回家了，整车的骂死。志远哥呢？其实怪癖每一个人都有了。那我自己有一个很奇怪的一个毛病，就大家知道剪指甲嘛，对不对？那剪手指甲都还好，那剪脚趾甲我就下去剪，每剪完一个，我都会把脚趾甲那个指头那边抹一抹，我先来闻一下，然后剪完之后。那剪完了，每一个都剪。你想要每一根气味都是平均的吗？没有，我就想说有没有不一样的味道。然后我女说：“爸爸好脏啊，你怎么脏？”我说：“你不知道，其实医学有报道，指甲的颜色啊或味道如果不一样的话，是会更臭的话，是不是身体上有疾病有毛病？所以我要去了解。那如果说它很臭的话，是代表可能指甲里面有很多砷啊细菌，那我可能就要抠一下这样子。”他说：“你看到就剪掉。”抠掉，你为什么还要闻？我说，我想闻看看每一个指甲是不是不同的味道。10个指头我都闻过这样子。那我女儿跟我老婆说，真的很恶心。我曾经有一次在他们吃饭的时候剪指甲，他们直接把我两个就把他拖到那个浴室去，然后我在那边剪这样，对，因为他们就看不下去这样子啊。那这是我一个就是很奇怪的一个，我就喜欢闻。我很喜欢闻狗狗脚底的那个味道。我也喜欢狗狗脚底，而且它的那个肉球摸起来很可爱。像我们家有小狗的脚底有像我们家有猫，我也是喜欢闻它那个就是嘴巴的那个味道。婴儿的脚掌也很可爱，会拿起来一直闻啊。你没有闻过你菲菲想象的脚底？小婴儿是都不想要闻你的脚底。婴儿很香啊，脚底好可爱哦。婴儿可以接受。只有姐呢？我最不能忍受我老公的怪癖，就是他很喜欢戴耳机唱歌。戴耳机唱歌疗愈啊，就旁边的人不疗愈。你知道戴耳机唱歌很容易走音，你永远不会在音轨上。然后那个不知道他在唱什么。综艺节目的那戴的猜歌的。对，而且他可以唱一个晚上，你知道吗？很可怕。哒哩啦哩哩啦，啦哩哩哩哩啦。山歌哪一首歌？好痛苦哦，这样子魔音传绕哎。然后你知道，如果他唱的是你熟悉的歌，我们就认了。你知道他是在练歌，他有时候是唱台语的，有时候是唱勾炸的，有时候是唱国语的。你从头到尾你会不知觉的会被他吸引去，你到底在唱啥呢？你知道吗？你一个晚上都花时间在想他在唱什么。不是，那如果他开着音响，你会觉得比较好吗？我觉得至少我知道他唱什么嘛。至少有音乐。对，他其实可以戴一耳就好了。其实会弄到你其实旁边人唱。你会跟着他的唱，也会，对不对？会想要一起真的会，对不对？对。而且有一天晚上不知道唱什么，然后又不是英文，也不是台语，也不是韩文，我听了一个晚上，我实在受不了，说，宝宝，你到底哪一首歌？你现在在练的是哪一首歌？一首很勾炸的台语歌，然后他一唱出来，我在想说，哦，那为什么跟我听的晚上完全没有那一个旋律？他唱的是一只小雨伞，竟然不是就对了。不是，那个从头到尾没有一个 tempo 在那个音上的。哦，你下次可不可以录下来？我们想看，录下来，我们来举办一个猜歌大赛。OK， 我跟你讲，秀琴还有一个哦，我觉得到现在我实在是没有办法去接受了，因为这个会对我的女儿会有影响到，因为
他在吃东西，因为他吃东西是那种吃一口放着，吃一口放着，吃一口放着。还是要做记号，避免自己。不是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他都吃一点，因为他真的说实在是猫舌头也是猫，我就是胃就是不容易就很容易饱了，很容易饱，对不对？他吃饼干，有一次在沙发上面，然后那个桌子，饼干咬下去之后。然后放在他的杂志上面，他想要去上厕所，那上厕所可能大号就对了，然后看手机看很久，然后那个东西都没整理哦，奇怪，怎么不整理不出来这样子，他就放着，然后隔一天我看到还在那边，然后没多久的时候，那个杂志就盖起来了，盖起来，然后杂志还在那边哦，我奇怪，怎么他都没有整理？书签嘛，对，就当个书签，对。然后我想说出去回来说，哎不对，2天他怎么没整理这样子？我说我赶快整理好了。我整一整，我就把它打开，因为我想说那是什么东西出现，一打开说饼干，但是没有蚂蚁啦。我说妈妈，你饼干怎么放这边放那么久？我说没有啊，我觉得我还可以再吃，他就拿起来吃，他就拿起来吃，一直咬说哇，这个放一天你接触到空气，那个会滋生细菌啊。女儿看到了怎么办？女儿也会学啊，所以我就觉得说妈妈你这个怪毛病哦，这个怪癖，我希望你能够就是把它改掉。如果这样子的话，影响到我们整个家里，就是会有蚂蚁啊，然后蟑螂啊，老鼠啊，这个对。这些小怪癖会让人家失和吗？会，但是我后来发现怪癖的背后啊，通常都会跟他太焦虑，比如说像那个宇文的老公会怕生病怕细菌，对哦，怕病毒，所以有时候你不要看他只是表面上怪癖，可是内心呢，其实还蛮多空虚的东西需要去帮他抚慰一下。用这个来满足一下自己小确幸。对啊。好哦，今天有很多这些生活习惯，对，或许夫妻之间多花一点心思，那感情会不一样，是吧？谢谢4位来宾分享，谢谢你们。